我到底要怎么的100%跟他说 I know Taiwan, I love Taiwan， 为什么台湾很美，我想要介绍，所以那时候我就彻底的想要去探索台湾。台湾，我觉得最基本的价值就是自由。个人自由什么的，所以很多作家他们有办法可以写出新的或者他们的经历 weave into a new story。我想给大家看台湾的文化，各种各样的文化。客家人是信耶稣不容易，他们的传统里面，如果信耶稣，他们不会拜祖先，所以他们不来。刚开始的时候也没有坐满，但是现在是坐满，感谢主也有变化。Because I don't really have like a place where I feel like I belong. Like I'm born in Australia, it's home, but it's not for other reasons, right? I'm always trying to build this space through my art, or this feeling of belonging is sort of through my art, like an ideal space to be in, and I think that's related with nature as well. 客家的迁徙史，它可以融入在地的东西，最后转换成当地的客家都有的特色，就像是为什么现在台湾跟马来西亚的客家人可以有不一样的文化的诠释，这样子，我觉得都是很有意思的事情。我们只有一个初衷，就是把我们觉得好吃的马来西亚料理带到来台湾，然后就是介绍给大家。餐饮很累，我没有办法一个人打，但是非常非常庆幸的是，我有家人的 support。我的妈妈是我们主要的动力，然后我的兄弟姐妹我们一样，妈妈在哪里，其实那个就是我们的家。很多海外的客家，因为当地的文化有些很强势，所以要保留这些客家文化是很不容易的事情。如果你有让这些客家文化创新的话，它就会慢慢的觉得好像是过时的东西。可是我们如果一直有新的东西加进去的话，它就会一直可以往前走。我们的美丽来自于我们不一样，所以我们永远要记得，如果是我就会说，请容许我说着跟你不一样的话语。那这种不一样，应该是人类文化最精彩、最丰富的地方。